没劲儿了，我得回回洗。热透了，赶紧起来。货带了吗？哇，好多好吃的哟！我想吃点宵夜。老板，我要一个。我要这个，这个，这个。这真好吃。我再加一份那个大肠，然后多加点豆芽。见证我们并肩看过的夕阳，记录你偷懒吃零食的模样，隐藏我陪你冒险的小秘密。我知道，虽然你觉得自己有点胖，但你心地善良。跟你在一起的时光，我都很珍惜。阿冰，想要一直陪着你，看你笑，看你闹。我又胖了吗？胖了，但不重要。